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7日 M 新闻，我是嘉豪。交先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金华社案件，郭文德本地是红城禁见在去法院是无报请回，但那检方也有可能搁再提出控告。总统赖清德提出一批这大法官的提名人选，立法院国民党团长批评讲，张文静也搁邀立面顶人政治立场伤过明显，要求提到登去。国际导演罗培祥感谢头一部伫台湾翕的台北对一名对台湾景点呢出现伫国际舞台，是行销真有帮助。新闻一开始，赶紧来关心到这金华城案件，民众党主席郭文德和前台北市副市长潘金星红城案禁见。台北地方法院今日透早呢是裁定郭文德无报请回，那潘金星是羁押禁见。郭文德早起3点外时阵，伊行出到地方法院，强调家己呢是无去干涉到金华城的用职率。柯文哲无报请回。民众党主席郭文德无报请回消息传出来，陈培基激动流眼泪，支持者欢喜甲大声喊出来。郭文德发表谈话时阵讲出心声，除了感谢支持民众，嘛感谢法官担所有的压力，表示这唔敢会当讲是正大的压力甲日态，无法度理解所在目的到底是什么。那么他们在搜索以后查扣手机跟硬碟，再拿里面的资料去编故事，在这2天当中。可以说是极尽压迫跟凌虐。民众党副秘书长柯富认为，检方70点钟的询问，用 A 案质问 B 甲 C 案冠罪名的情形，社会大众拢有伫看。郭文德阁强调，家己无干涉金华城的用职率。所有的金华城840的容积率，当年在送公开展览以后，再转送都委会、做都市计划委员会以后，我完全没有去过问。因为作为市长，不应当去过问单一个案。对郭文德讲，伊伫甲今年3月甲4月，才头一届知影金华城用职率是840%这个讲法，那里议员最顶批评。柯文哲从自己亲签金华城的公展，让金华城可以准用都跟荣奖的，所以柯文哲什么都知道，只是他在装傻，他在装笨。金华城的容积的问题，都是在柯市长8年任内。一路让金华城从392到840啊，这不只是司法的问题，也有政策的问题。北院表示，郭文德并不是都委会参加人员，家己嘛无相关的专业，伊主张信赖专业性，而且多数决的都委会决议。检察官基前无法度认定郭文德犯罪嫌疑重大，所以裁定无报请回，不过还可以当控告。记者综合报道。前台北市副市长潘金星被羁押禁见，法院认定讲，伊多例函授乌色金额拢真大条。另外一名关键共犯就是台北市都委会执行秘书邵秀培，真有可能有这逃亡套口径的记录。不过台北市长蒋万安就表示，这邵秀培有请假到9月7日，那伊本人已经对日本回来，北检今仔日也该约谈。含于金华城案前台北市副市长潘金星以被告身份互约谈了后，伫院检点50多点钟，经过法院开庭，裁定羁押禁见，初日透早4点外送去台北看守所。我们蛮讶异这个结果的，我们会抗告。洪夫身体状况跟他心情，他可能自己也蛮讶异的这个结果，对。他身体状况，身体状况，刚刚看他蛮难过的。其实开庭进前，潘金星身体捌出状况，方介护送医。即马放收押，法所也表示，只要有无爽快协助安排看诊。羁押多项理由，包括法院认为，潘金星是都委会会议主席颁演顶参加时，专案有道理，甲乌色金额拢真大，涉嫌收治顶罪名重大，搁较有关键共犯。北市都委会执行秘书邵秀培亲像畏罪监督，认为有高产之路。都委会讨论的过程中呢，就有委员提到说，难道我没有去在我的土地上，在60年代、70年代去盖建物，那我就失去了这个资格，所以就会有公平性的这个探讨。捌伫镜头头前接受访问，就是互检方控诉对象邵秀培，也毋过伊甲市府高层澄清，去日本旅游2礼拜，无畏罪监督，是检联无约谈，目前人已经转来。台北市长蒋万安7日也替伊出来讲话，当然伊规定请假到9月7日，已经请警方处主动联系，接压作访。北检回应案件也咧前早无方便说明，伫7日是将人以被告身份约谈。
切一定是事实到哪，我们就一定办到哪。那当然，如果后续整个案情的发展，我们会持续密切的关注。如果有起诉判刑确定，就会依照违反组织计划法来要求停工。经花销案表出表案，为国民党议员应晓薇、威经集团主席沈庆京，即马甚至彭金星拢互其押禁见。当地改建的经花社外界也关注，敢是会先停工？周末案回应，伫起诉判决确定，才会依法要求停工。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赖清德有提出一批7位大法官的提名人选，却引起争议。立法院国民党团就讲，这是有史以来上届烂名单，讲这阵人的政治立场上过明显，要求着爱退倒登记。那民众党团也表态，讲这人事案件因会严格审查。民进党团是呼吁拿白，唔通政治操作。总统赖清德提名头一批7个大法官名单是各党派组合，包括丁文晶担任司法院长，国会观察文教基金会董事长姚立明担任司法院副院长，要送立法院审查。不过，国会上大党国民党无认同，这次批评是历史上差的名单，是历史执行人情。这个赖总统不是要找大法官，是咧选司法拍手。是不是？这代表只要你跟着经上来做选举。然后，当他选上之后，吃香喝辣，位居高官。看看这个名单，这个又绿又毒。那赢大成点名司法院长被提名人丁文晶，不是法官出来，是民进党国会改革释宪案申请方推荐的学者。副院长提名人姚立明是赖清德竞总主委，其他亲像廖福德是民进党中央党部仲裁委员。老正仪捌担任党产条例释宪案鉴定人，注定无违反宪法。那赢这个几份名单政治立场声明，无法度接受，要求退回中提人选。他提名的院长。是在宪法法庭辩论的时候跳下来，直接说国会改革里面立法委员提所表决全部都不算。台湾民众党对于这次的大法官提名这个人选，我们会严审好审满，严格的来审查。民众党团嘛不满赖清德甲司法院应该严守公平甲独立当作作家，化工提早开机，严审重大人事提名。面对拿白新会期，若是搁再联合，有过半席次大法官提名，恐惊无度过立法院这关。民生优先的前提之下，不论跟白跟蓝，我们都愿意合作。对于未来要行使的几大人事同意权，我们都进行非常严谨的讨论。那被表明会严格管控名单，总统府回应，7个被提名人有真深的法学素养加进步的民主人权理念，在学术界、司法界有真优秀的资历甲表现。未来立法院通过人事案了后，会以超党派立场独立行使职权。记者综合报道。中央银行要求银行就要家己管控贷款和不动产的总额，却引起民众埋怨。央行总裁杨金龙早起调找22间的银行来开会，最后央行有做出指示，已经对簿签约的这个贷款户就要赶紧半钱，而且无厝的民众买厝贷款代先处理。央行也会设专线来处理民众的定情。新青安政策，基本袂少头一摆买厝人来买厝，却是引发国营银行不动产放款贷款拢满，较慢办贷款的人，唔是排队等贷款，就是找无银行会用来贷款。这个一定会影响到我交屋，因为他跟我说最快也是要等到明年的时候。如果等到明年才交屋的话，那我可能会有一个违约的状况。根据金管会到7月统计，全体银行不动产放款占总存款甲金融税平均比率是 26.61%， 占 28% 到 29% 的比率有5间银行，占 27% 到 28% 的银行受8间，等于是讲占超过 27% 比率的银行就有13间。截至今年7月底，本行的房贷余额约为新台币4580亿元，较去年年底增加约490亿元，成长率为12%。8月13日来看，已接近了警戒水位，目前是排队拨款当中，仍可以受理收件。
得到市长传出限带令，总统赖清德上电视节目专访讲，政府并无限带令，只是真侪金融机构融资就要挖30%上限。央行出手提醒银行按注意。星期二早起，央行总裁杨金龙约见22间不动产贷款集中度较悬的银行来座谈。央行最出指示，已经对保签约核贷户爱赶紧来拨款，爱明确甲民众讲贷款排半时间。优先乘坐无自用主体民众买厝贷款，央行也设置专线处理民众定情案件。可能会先是针对一些放款列出一些优先水位顺序，已经签约的就是要如期的来做这个放款。好，那第二个步骤可能才会去研商是不是要放宽72条对性侵案的这一个乘坐的状况。厝买卖专家认为讲，随总统赖清德信心喊话，政府无限带领，可望予头一摆买厝的人免烦恼贷款问题，帮市买起可望维持平稳的表现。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竹县有一间非营利幼稚园得出老师用棉被甲囡仔绑起来，而且会甲囡仔有大声喝泣的行为。新竹县教育局表示讲，有6名教保人员互投诉，8名2岁囡仔互不当对待，专案已经启动调查。若准违规相关人员，相关会当罚到60万，甚至是规世人戒毒品钱。新竹县一间非营利幼稚园传出亲像不当对待幼稚的事件。最近，洪亚洲老师用棉被将囡仔绑起来，解杀、扭架甲大声屁叫等等行为，已经知影有8个幼童受害。小朋友其实在我家中就是一个宝贝，为什么到幼儿园会受这样子的对待？如果老师有言语的一些暴力的话，我觉得会对小朋友的那个童年生活就是留下一些阴影。不只是今天媒体所踢爆的人体寿司，还有很多言语霸凌的部分，例如威胁小朋友要把他的腿锯断，或是把小朋友关在厕所之中。新竹县政府教育局指出，今年7月初2接到家长反映了后，随到这间幼稚园调看监视器画面，初步检视发现有教保人员亲像对幼生不当对待，已经启动相关程序，除了先将亲像有行为不当的教保人员调离现职，也已经将新林山幼稚园承担发展，搁伫8月初1接手。有关旧的法人在去年跟前年有发生管理不当的一个情况，那本局也依相关规定予以做裁处跟开罚。那新的法人也在今年的8月1号也上任了。调查委员初步调查是因为幼稚困的时间无愿意休困，伊愿发出声音，老师用棉被将伊包起来，希望让囡仔冷静。教育局也表示，相关人员若有涉案，会以经济采取6000以上60万以下罚款，严重者会采取直至4年改聘，还是终身改聘，也毋过面带周期。虽然8月初1起该由新园方接手，也毋过新园方伫调查期间依然继续聘用不当对待的3位老师。怎么会就是像这样子去霸凌孩子跟恐吓孩子的老师，还是持续可以存在这样的一个教保服务机构，甚至还是非营利的幼儿园，也就是政府来委托民间办理的这样的机构，按理说品质都应该是要政府机关来把关。控告里面也进一步表示，应该针对不当对待教保人员服务条例，重新检讨认定机制，监视会当符合社会大众的期待，也爱检讨即马法规甲调查整体流程甲处理情形。记者综合报道。伫婚林有社团办这国小校内升中营，其中一个查某囡仔呢，互老师用这白上的不求人小骨头鞋，也传出有骨头的学生去互老师拍。老师目前是有承认讲，因有用这不求人拍囡仔，甚至这饭若准食无了呢，就会甲伊掺咸姜啊，逼囡仔吞落去。目前县政府已经介入调查了。校内司机成中营传出敢若虐待囡仔的事件，婚林有小学2年级的女学生家长向教育处举报，讲囡仔参加某一个社团开办的成中营，不过其实发现囡仔的手盘甲尻川皮有红肿乌青。了解了才知影8月16成中营的老师敢若用不求人拍人。打这边，我们是承认我们有打，而且我们会跟家长讲，我们是真的有打，那家长也知道我没有受伤，因为我们打的是这边，就是要分散他那个什么。他那个痛处啊！唔那讲，这个查某囡仔离异，这个成中班内底有几个学生，拢有互拍，也是有看过老师拍人。唔那安尼，囡仔若是饭食袂了，这个老师会该掺番姜啊，吃饭囡仔就要食完。后面他也都会吃完啊，他也是强迫自己，他说你吃完赶快去喝水，因为我们都很就是比较清淡，所以孩子也会说来我这边吃，他们就可以吃很多碗。所以我们才会说，我们这样吃饭，那我们就一定要加辣椒，因为一般听到加辣椒就会赶快吃完了。
协会代表讲是为着囡仔好，也讲经过家长的同意，云林县教育处顶个月二到接报了后，介入调查，发现这所谓老师其实只是这社团所请的临时人员，军团出去是敢若虐待囡仔，社会态度是一直解说，敢若伫闪避。协会那边就是表示说，小朋友不是他们打的，那他们对于不乖的小朋友可能会有相关的处罚，行为人部分可能就不可以再接触小孩子。社会处讲，依照调查事实，若确认违反离校款法，会裁罚6万到60万块罚款。教育处也讲，除了对这社团的补助计划保留核定以外，也要求加强专业，也搁较接去甲访查，并且互这个受害囡仔小小的协助。记者综合报道。去年9月，这姓朱的云林人去到阿里山佚佗，伫咧新木车头的柜台出跋倒，摔到骨折。伊指控这园区的店柜卖这个塑胶鞋套有问题，害伊跋倒。也质疑这车头的相关管理和安全设施有问题，伊就去告这林体处和林务署家己分署，讲要讨赔偿121万。经过法院的审理，认定这云林人的跋倒是个人造成的，一审判伊败诉。外口落大雨，路客家后山行伫木栈道，林群中有云林人突然卡一骨，跋倒伫土骹，受气指控伫园区买的塑胶鞋套有严重欠点，也报办阿里山新木车站地势保平，路骨骨才会互伊跋倒去，甲拍官司讨赔。如果有标示清楚的话，自己应该去注意告示牌的标示是怎样。鞋子啦、衣物啦，各方面都要注意到。我是觉得这种国家公园的地方，它一定有清楚标示，然后加上自己本身也要评估说自己的年纪适不适合来这种高山。代志发生到伫去年9月，姓朱的云林人参加阿里山之旅，不加规身躯伤，搁有真侪所在骨头支起，若是提过林体处，讲卖鞋套卖指骨颠倒开骨倒，也对林务署家己分署提起民事诉讼，主张车站相关管理甲安全设施有问题，前后拢总讨赔超过121万，也毋过家己定院一审判伊败诉。协助申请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团体保险。理赔13万3000元，本处尊重司法判决。败诉的理由包括法官心照，云林人穿的鞋套是园区店家家己推广卖下，并不是林体处经销商品。也检验过并发现，云林人迄当时为铁骑路边仔的石瓦地，搭起哩柜台平台，倒脚搭到正脚的塑胶鞋套，造成牙脚的时阵重心无稳滑倒。认定甲相关管理插安全设施无关系，面对判决结果，林体处表示尊重，专案也会当上诉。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今仔日呢是旧历7月最后一天，也那这宜兰头城大代志就是唱歌，暗时要举行一个唱歌仪式。进前有7队因为不满要参加比赛，就爱超身躯，就放弃比赛。大会也找其他7队来补，计共有12队。村民已经甲13组的高签、挂轴、鱼巴掌等等的制品，也已经吊起哩高背啊。伫炮车当中，一组搁一组的高站，互吊车吊到高坪顶悬，有13组的高站，由炮车镇8大庄的村民精心编的挂板就鱼肉粽这制品，各村的老人也伫保障选手安全。用推仔将木桩拍入高站内底，互吊搁较严，包好制品甲顺风机了后，就已准备用吊车挂起来。好大甲时间到，手过来才有百姓出去，去哩唱，唱个挂旗啊，唱马呢。双套节到最后是双套节。为什么是要用双套？双套节的话比较老。比较老。对，因为你火节的话容易松脱。不过今年头城唱歌比赛进前发生器材风波，有7队因为不满大会要求，被进前爱受在破超新，发生零器材，大会决议将器材7队除名，和比赛队伍不够好，再重新开放报名，够另外7队来补救。我们所有的选手最后的领队，我们再开一次所有的选手领队，他们都把切结书都遵守大会规定的，大家都是公平公正的。中原制定协会表示，暗时10点左普渡仪式结束了后，比赛会伫11点开始。这摆参赛队伍领队拢有签切结书，同意遵守比赛相关规定。比赛规定一直公平、公正、公开。记者综合报道。
头先看线来看到中华宝岛的大菜市，但年伫咧旧历的7月2到7天，因会办普渡，其中上界特别就是铺肉山。这肉山顶头呢有放代表山珍海味的姜、豆仔、糖盐，还佫一个猪肉鸡，还佫鸭三星要来祭拜好兄弟。这也是对疫情过后地方头一摆恢复铺肉山的传统。大甲悬悬的祭坛，详细看祭拜三星装塔成各种动物，有象、虎、狮等等。中华宝岛的大菜市场，逐年会伫旧历7月2到1天普渡，附近的徛街甲市场做生意的民众，拢会穿澎湃的贡品祭拜。其中上特别的，就是铺肉山。阮自细就普渡这个肉山，人员的人流动吼是愈来愈多，遮附近吼嘛愈来愈闹热。祈求吼，大家拢特别平安，特别顺利。所以每年拢有咧举办，迄是疫情的关系，所以停办3年。咱今年佫开始佫停办1年。宝岛大市的肉山，吼是咱当地麻烦发起的，这是一个真有特色的活动吼，因为肉山无足容易看到的。宝岛大市表示，普渡的习俗是早前做生意的老辈发起的，一开始成立普渡公会，拜普渡公，即阵改名地藏王会。当年伫地藏王菩萨圣诞的日子普渡，传到即阵尚无有50年的历史咯。咱大家趁有食，啊人困苦生活困苦，所有款老番呢，即目前拢100个以上咯。讲无咱菜市算杀生多，无咱来服侍一个普渡公，来保佑咱将来大家平安。宝岛的地方俗语：京口普肉山，西门普豆干，三角影4大塹，东门北门变无脸，是咧讲宝岛早前国家头普渡的场面。今年宝岛大菜市是自疫情了头摆举办普肉山，市场嘛真欢喜，大家做伙合作，互传统的祭拜文化会当继续举办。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以色列的特拉维夫长有民众伫街路抗议总理纳坦雅胡，针对着哈马斯攻击行动，拢无积极伫咧救人，也拍算车子要继续罢工。不过伫咧同一天呢，以色列也去攻击加沙，一间学校正做避难所，颠倒内面有11个人死亡。示威的民众爬起伫高速公路、加主要路占调位，车拢无法度过。这寡民众是知影以色列军方伫加沙一个地道内面找到6具人质的尸体了，情绪激动。时间一天过去，恐惊这种歹消息会愈来愈多。以色列卫生部讲，这寡人质是伫咧被发现进前48到72点钟，敢若是处决共款，互人开几落枪。There is no time at all. We are asking from our government to stop everything and to make a deal. 示威民众抗议总理纳坦雅胡双手拢是人质的血，罗工团体讲将会伫咧找你罢工。特拉维夫蒙古里安国际机场自早起8点就关闭。面对这款压力，纳坦雅胡讲，不管是谁人杀死人质，拢免想要谈什么协议。哈马斯国际官员讲，以色列拒绝签停火协议是造成人质死亡的主要原因。目前的战火也和加沙的百姓命运愈来愈悲惨。有一间用来做庇护所的学校被空袭，造成死伤。مدرسة صفب الموجودة في حي الزيتون وهذه المدرسة التي تأوي آلاف من هذه المدرسة وهناك أعداد كبيرة من الشهداء وهناك أعداد كبيرة أيضا من الجرحى. 因为加沙地区有囡仔感染小儿麻痹，也是25年来第一遍出现。目前以哈双方同意自初一到初三，每天停火8点钟，和64万的囡仔注疫苗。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9月头一个拜一是美国劳动节，美国有上万名饭店的人员选择咧即天罢工，因的目标就是要争取较济薪水，增加卡手，也那工作量也着要减少。即届罢工行动也影响到真侪间真出名的连锁饭店。美国1万个饭店员工选伫拜六劳动节当假时阵，分别伫波士顿、旧金山甲丹香山市顶8城市25间出名饭店开始罢工行动。连锁饭店包括希尔顿、凯悦甲喜来登拢有影响，因为即届当假差不多有100万个美国人出国佚佗。发起罢工的工会讲，敢若夏威夷上大城区丹香山都有5000个员工罢工，影响当地10557间房间的房务工作。The strike right now is about better living wages for hotel workers, a better health insurance, a better pension.
工会讲，新冠疫情2019年发生了后，这段期间真侪饭店人员被标榜无薪假。不过疫情了后，大房的旅客增加，饭店却无增加人力，颠倒管理阶层常常互3个人负担4个人的工作量。工会批评饭店所爱干那速度，不是服务品质，同时互服务人员感觉真大压力。We're asking for a contract that is a modest contract, and the hotels are not blind to that. All they're worried about is their shareholders and making them the millions that they get every single year, while we're trying to survive. 对于饭店员工的罢工，开业饭店发表声明，表示已经有制定应变计划，降低罢工对饭店营运的冲击。万豪集团到目前为止也无回应。这场大规模的劳资谈判，第5月就已经开始啊。目前差不多有4万的旅馆产业劳工，当面临合约到期的转换时间，这嘛代表罢工的规模可能还会扩大。公司新闻新乐培编译。真出名的国际导演罗培祥，感谢头一部拢伫台湾翕的电影《台北对集令》，最近伫咧台湾宣传。就这评论家认为讲，这几出电影拢是透过赛车销售剧情，和台湾的景点出现伫咧国际舞台，对台湾的国际行销是有正面的帮助。Ready？ 提前先期准备好，女主角桂纶镁演女配车手，伫台北大街小巷走撞。这出由导演罗培祥监制、黄家迪导演的好莱坞大片《台北对集令》，是头一出专片伫台湾取景翕的大片。剧组最近来台湾宣传。To arrive and to see thousands of smile, the people, the smile they have, it's just that it was just perfect. 真的非常荣幸，这次能够接到国际的制作。然后罗培松先生，我从念书时期就一直在看他的电影。演员是讲，其实伫台湾拍片，甲伫好莱坞拍片无真大的差别。不管伫倒位翕，若是对电影有热情，翕起来感觉袂差真济。That's the beauty of being an actor is they get to travel all over the world. You get to come to beautiful cities like Taipei. And work with an international crew. I have many, many fond memories of my time there. I hope you enjoy the movie as much as we enjoyed making it, and we really enjoyed making it. 拍片期间，台北市政府予因真侪支持，为着热车剧情的需求，进行大安区顶8区12条路做管制予因翕，创下纪录，包括台北101、西门町这景点拢上荧幕。自强隧道封了5晚拍摄，你又绝对想不到这些动作场面，竟然是可以在台湾拍的，在美国啦，在欧洲的电影里面才会看得到的场景，没想到在台湾也可以，所以我相信很多国外的观众有机会到台湾，就会想来朝圣这些地方。影评人认为，专片和台湾景点上国际舞台，除了商业效益的效利以外，有助台湾国际行销一加能见度。记者综合报道。观光署今日公布，咱顶半年来台湾观光的旅客，这个国际旅客累积人数有381万人次，离今年上千万人次的目标也是差真多。交通部新任的部长陈世凯就表示，吸引外国游客来台湾是交通部刷落来爱拍拼的。另外，咱台湾的这航空公司呢，也推出用登机证和护照，就会当用优待介绍买台北捷运72点钟内载你坐车票。上船自由行的旅客有国际航空推送，用登机证加护照到机场指定地点，会当用优惠的介绍买台北捷运72点钟的票券，算起来一天80块台票，会当无限次数来坐，希望吸引更多国际旅客来佚佗。Compared to all the other countries that have subways, I think the MRT is very reasonable. It's very clean as well. 要看多少啊？这个机票有多少？应该有个5节，我们应该会考虑一下的。一个7节以上就。好像不太吸引。旅游电商平台业者观察，海外旅客来台湾上介意买交通票券、景点门票、特色体验加一日游的行程。其中今年前2季，交通类商品销售比去年同期成长差不多2成。看好这届商机，卖继续杀票券的优惠。海外旅客销售最好的就是跨县市移动的高铁票券商品。那我们就是也会在9月中的时候跟高铁一起合作推出买1送1的优惠。观光署统计，到6月底有381万3321个外国籍旅客来访，其中日本旅客有回流的趋势，占比15.99%。过来是香港旅客，韩国旅客累计超过50万人，排第3。再来是美国加马来西亚。只不过顶半年结束，来台湾的旅客较无400万人，年度目标1,000万旅客是毋是顺利达成？交通部长陈世凯上任头一天就表示，会推撒观光特色，争取外国籍的旅客。我们也跟
地方政府呢一起去给他们推荐他们县市辖区的景点，我们叫做台湾观光100亮点啊。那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说我们在10月份可以来开始这样子做卷动。另外，为了鼓励来台湾旅游，观光署驻乌志明市办事处已经甲越南柬埔寨旅行社合作，9月开始送4个人来台湾1个免费，多方面做伙做，必拼达成全年1,000万旅客来台湾。记者综合报道。国际半导体展伫今仔日伫初时开始，今仔日呢先举行这记者会。一国公职行长吴殿菊就指出讲，这半导体未来挑战硬体的内比制程已经进步，可能会影响到 AI 发展。另外，国际半导体协会预测讲，受到这 AI 晶片需求和电子产品的需求改善，明年半导体产业会撑起来。那经济部长郭志辉也讲，会伫咧日本九州推动科学园区服务中心，帮助厂商伫在地定建。国际半导体展即要伫拜3开始，集合超过1000间的厂商来参展。即摆焦点除了先进制程、先进封装这渐渐的技术，未来 AI 安怎来引领科技前进也是重点。初二的展前记者会也公开半导体未来起风的展望。我们在第3季预估的时候是看到一个YOY 会有一个4% 的成长，半导体那个 device 的 electronic device 的销售的预估是比去年成长3到5%。国际半导体产业协会指出，仅除了工业甲汽车领域以外，库存水位有加恢复正常。有加2025年受到 AI 晶片的带动，半导体会增强来复苏。不过，立国公执行长吴殿菊认为讲，台湾伫 AI 甲半导体占重要地位，不过未来依然有硬体不足，全方位整合这条件要克服。硬体在云端、在边缘装置会变成所有机会的瓶颈，因为 AI 带来的影响有那么深远、那么重大，地缘政治、地缘经济跟所有政府的参与只会加剧，不会减缓。根据全球市场研究机构调查显示，全球前10大争议大疆的产值，第2季增加9.6%，台积电以市占62.3%，坐稳这个带头地位。对着台积电2030年要伫日本起第3座厂，经济部长郭志辉态度全保守，讲经济部会伫日本推行科学园区服务中心。我们所谓的科学园区是一个服务中心的概念，我们应该会在9州来服务所有的这个供应链厂商。如果要到日本去落地。引起半导体业界注意的是，拜3的国际半导体展会邀请台积电、3星甲Google这代表共台，一场科技精英的对谈，也看到未来半导体产业安怎迈向多元整合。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永过是这螺丝制造的大国家，不过最近这几年呢，因为这中国越南等国家，甲这粗小的钢材拢销出来，这螺丝产业是变甲真惨。对去年到今已经有真侪间较细间的这个工厂拢收起来了。或者也建议讲呢，业者爱甲这较关键非标准品留伫咧国内制造，也爱进行数位加绿色转型，帮助产业行出困境。播完又加起背卡，透过幕区和线径缩小。这么大的工厂因为电表继续衰退，即马抽线第一道工序只有一台机器运转，1个月定大量，1天就会当完成。就像现在的汽车一样电动车没有什么公司可以学都是用pou电这样的。电动减少，制造部门员工就会当去采油菜整理期待甲环境。高雄公产一间螺丝业上游抽线厂关山工，好的时期逐年营收3亿外，即马达个月了110万8月中旬，业者无奈通知客户年底停止抽线制造。早伫关山工进前已经50几间小型业者点点啊收起来。乌俄战争开始造成那个汽车螺丝业慢慢的萎缩。因为那时候也刚好碰到那个缺晶片。外口也战争大家无咧建设，大陆一直在倾销，低价的东西一直在进来，卖的是我们成本价。根据统计，台湾2002年螺丝总出口量是166万外吨，到2023年降到127万外吨，降大约23%。今年就半年是63万6千外吨，比去年同期也降3%。战争中国甲越南等国下价竞争等因素，损动国内产业，造成部分业者外移甲大量订单外流。欧洲可以说是消失啦，前1-2年的确他们通膨很严重，对，然后战争也有影响，
那在有部分的消息是透露说他们是转单到大陆。为落实王国甲面临三级寒冬，中经院学者廖明辉表示，台湾非标准品落实犹原有15%小可成长，建议业者并介绍也创作价值，将高价值的非标准品留伫国内制造，同时进行数位甲绿色转型。为冈本求利赞助冈本前校生活行出困境，记者综合报道。今年第11号风台摩羯昨暗结束风台啊，气象署表示讲，目前预测方向是往中国广东去袂入来到台湾。不过受到这风台的沉降作用，今仔日台湾各地头的天气是翕骨热。另外受到这风台外围环流影响，拜二到礼拜全台湾各地头的雨水拢会较高。高温无云的天气，家伫路边的民众实在有够热。气象署表示，受到摩羯风台的沉降作用，台湾各地头的天气拢是高温气热，尤其是大台北地区上悬会来到37度。由于台风在我们的南方，所以台湾附近除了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这些外围环流遇到地形，可能也会有一些沉降作用，带来高温。除了高温受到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台湾各地头的天气未来嘛是真无稳定。拜二甲拜五，台北、中南部甲东半部会有短时间的阵雨。从明天的晚上一直到接下来周三、周四，甚至到周五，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在东半部以及大台北、北海岸地区都要留意，可能会有间歇性的短暂阵雨出现。因若摩羯风台未来路径变化，气象署表示，目前风台伫菲律宾附近的海面上向广东方向行，未直接影响台湾。不过，气象署提醒拜四了后，台湾海边会有长影发生，提醒民众莫去海边较安全。记者伫阿山谢桂林台北报道。家己中部的阿婆湾，这拜六礼拜拢有大型奥多拜伫遐伫咧飘车，毋若有噪音，也有真侪车祸。就在地民众甲这车路喷雾弹，希望骑车经过就要放慢。警方表示讲，会联合着环保局等单位重点稽查，也要提醒驾驶就要遵守交通规则。店仔头前泉水，这柑仔店的住户徛伫路中，抢一寡飘过去的大型奥多拜。这个地点是家己中部第三线312公里的所在。因为车路当弯角度较大，也就是车友所讲的阿婆弯。若到拜六礼拜，就有人来遮徛大型奥多拜，这噪音是砰砰叫，在地居民挡袂牢。店家找伊，就甲车路泉水，希望骑车的人看到涂骹澹澹，就骑较慢。规定呢，有的伫做车，有的伫算车，伫遮算。来回安尼就对啊。嘿，对，伫母安尼。哦，足吵。足吵，吵到真正，像有这挡袂牢。奥多拜骑较紧去弄到骑脚踏车的民众，人含车拢喷出去。阿伯湾因为当期有摄影师伫遐翕相，成一寡车友特别来遮飘车。除了噪音影响居民，不时过发生车祸。敢若1月到4月就20件，一寡车友飘紧或者是违规改车引起争议，也互守规矩的民众一直害头。我觉得很糟啊！我觉得你这样子骑人要怎么睡？对，都很吵啊。持续加强重点路段测速违规举发，另于该路段加强多点式拦查取缔执法，并不定时规划与环保、监理等单位共同执行。警方车接到报案到现场拿查，虽掠到13台该烟弹管含制造噪音的奥多拜，除了重点稽查，这只路段双黄线也按恢复式道关，希望降低奥多拜过弯压车等危险行为。警方也提醒车友唔通超速，唔若危险也会造成居民困扰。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南的顶仔卡，真侪所在拢是摕来停车，甚至是囤物件。警方一年就接到7000外件的这个检举。台南市议会要求制定顶仔卡管理使用住地条例草案，不过就民众团体认为讲，这顶仔卡应该是互过路人代行使用就是。台南街路车来来去去，民众伫家己家的顶仔卡停车，不时互人检举，住户讲安尼无公平。厝边的汽车会徛咧。你过路人行人会当行，行人到安尼袂使，咱车到了怎袂掉啊？要即家己的厝停者安尼，你就共迄要走，900块拢毋免人趁的呢啦。若无影响通行，敢要开放顶仔卡停车，各县市经讨论真久，台南市有议员提案，要求订定顶仔卡管理使用住地条例，伫合理的条件，甲顶仔卡的使用权还互土地所有人，做警察执法，甲住户使用顶仔卡的一个办法。大部分都是骑机车，这边的话路是不好停车，因为最近也
很多进去。对对对，这一来是保障所有权人，二来是保障行走者的安全，三来也是让警察执法机关在执法的时候更有依据。不过，新疆团体这边也是坚持电话卡是通行优先，认为推动驻地条例是在推动恶法。对于民众来讲，他更不方便。那因为他会觉得说这是我私人的土地，那我当然我可以选择不让你来去通行。我想这个影响非常的大，我不希望它成为一个恶法。我真的是依法来讲的话，它本来就不应该去提出这样的一个自治条例。4.5目前的草案版本是纵向1.3公尺，沿汽油地保留1.5公尺行人通行的空间为原则。目前举办公听会，各方意见无同款。市府强调讲，今嘛草案也未定案，亲像高雄市驻地条例是以相关做单位，未来嘛收集北管区的做法，列入议案，提交去台南市议会审查。记者台南报道。讲到这戏癌是咱国内民众10大癌症死亡率的头名，健保署按算伫10月开始呢，这健保要给付第4期和第3期的戏癌用药泰格莎，一年有4000个病人会当受到抵用，也一年一个人呢会当省115万的药仔钱。不过健保却爱支出80亿，这变作是健保史上高一项药仔开上介侪钱记录。空气污染加上环境当中各种的烟害，台湾肺癌发生率是真悬，平均每44.7分钟都有人得到肺癌。佫是个人10大癌症当中医疗支出上悬，死亡率上悬，晚期发现比例上悬的癌症。为提悬肺癌存活率，健保署按算为10月开始扩大给付肺癌晚期第3代标靶药物。由现行的肺腺癌第4期呢，提前到3期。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给付范围扩增呢，能让医师有好的药可以使用，病人的存活率能够提高。健保署表示，国内肺癌是肺腺癌上侪，致癌基因 EGFR 突变达到55%到60%。国际研究显示，第3代标靶药物泰格莎比第1代降低2成死亡风险，所以将适用对象为即马第4期扩大到第3 B 期，按算一年新增加差不多4000人受惠，每人每年营生药钱差不多是115万。标靶药物对于抑制癌症的效果蛮好的，但是它有一些像是甲沟炎啊，或者是头皮皮肤的一些副作用，还有拉肚子的副作用会让人家很困扰。那新一代的药物，它对于这一些副作用下降是蛮明显的啦。健保署指出，未来新制上路了后，泰格莎健保优惠支出会增加41亿到50亿，一年支出差不多是80亿，会刷新健保史上单一药品年支出相关的记录。另外，为9月开始，健保署也新增加给付46项达文西机器手术手术，病人相关营生12万，每年受益超过8000人，健保支出增加2.85亿。记者综合报道。时代伫咧改变，也发现讲这1995生命专线，真侪少年人呢都无啥爱用电话甲人交谈。为着要鼓励青少年讲出因心肝内的苦楚，生命线对111年开始推动文字对谈，会当用赖面册着志刚老师关怀你的心情。这生命线也希望未来会当甲这服务对象对青少年增加到青壮年。青少年心情无好，会想要透过传来，也是网络破文章来表达心情。为着要对着时代的脚步，1995生命专线对民国111年开始，针对青少年嘛推动文字的对谈。咱如果讲若无一个创新，也是讲找一个出口，少年人有一个所在会当家己的心内话讲出来，会当透过文字写谈、文字的方式，因拍电脑足厉害啊，因要敲电话对因来讲真的有难处。根据生命线的统计，112年用文字协谈，总共有880位的民众使用，其中13岁至29岁占63%，30岁至59岁占17%，也乃65岁以上的民众上少，干那1位。不过，若是1995电话专线的部分，使用年岁的族群，就甲文字协谈完全颠倒变，13岁至29岁只有10%，不过30岁至59岁却有95%，显现出世代的差异。目的只要对话下去，不要挂我们电话哈，就变成我们最近这几年
为我们志工老师上课很重要的一个目的。如果用 LINE 或者是 FB 上来，我们是看不到大家的名字的，所以其实是一个这个匿名的措施，让很多青少年他愿意加入好友，然后来跟我们做对谈。为着要提供青少年文理协谈的服务，一寡原本在定位志工老师，嘛爱透过上课、评估、考级来学习用文理甲青少年开讲，建立信任是头一步，互青少年拄着困难的时，有人会当讲，有人陪伴，找到心理的支持。记者陈阿选、谢桂林台北报道。南台湾有2位高中老师因甲英国的文学作品《纳尼亚传奇》翻做台文，佮找8个台语老师来配音，也或者世界文学有台语的版本。就算讲真正有一个国家伫遐，时间基本都无够，女士去遐一抓，佮倒转来。台语老师用声音扮演册内底的角色，因读的是经典文学《纳尼亚传奇》。这几年世界文学翻译做台文的作品哪来哪济，不过大多数是针对拄开始学台语文的囡仔较济。同款是国中老师的王宗宪甲 Stacy Liu， 因2个人是将《纳尼亚传奇》7本册的头本、西亚、母语甲唐数对英文作品直接翻译做台文，互故事的情景更加带进原文。这种模啊叫做 dances caps，dance 的意思就是蹦踏。咱若甲翻译安尼，可能唔知这是啥物背景。还有阮的注解，阮全部拢是用台语。有看过电影，伊阁有文字，阁有声音，会使互伊安尼配合。我相信对囡仔来讲，伊就袂遐青分。王宗宪老师表示，目前还无法度使用 AI 大量翻译做台语的语音，所以因除了将英文翻做台文，佮请8位南部腔的台语老师斗阵配音，加做成有声册，用台语来搬戏，协助囡仔学习。现场甲国中还有高中的台语老师，因嘛拢真肯定这种做法。经一段较趣味的所在的部分，家己互学生听，家己录音听看卖，恁听到是啥物，引起伊的动机，若有兴趣的人来甲我借册，可能会当甲课本去做结合。就是伫课本内底可能有教着迄个可能亲情的部分、兄弟姊妹的部分，就当甲即个主角去扛做伙。参与座谈会，台语老师嘛讲，这几年台语的本土文学已经发展了真好，望有更较侪世界各国优秀的文学会当翻做台语文，互台语文的学习者有更较多元的选择。记者邱昭阳高雄报道。咱来看，这澳洲的大熊，这医身躯顶有生痼，这已经是有脱过趋势。动保团体也当咧替因治疗，不过当地政府若准搁再激外挂，无来甲因斗援助，这大熊将有可能会因为生痼大量死亡，出现重症的危机。动保职工提药剂管仔底伫即只叫做霍普的地形后壁，当伊面对一块大石头的下面，职工就趁机会往伊身上喷药水，因为霍普感染界线，这种由假升糖引起的皮肤病，若无治疗，伊可能会伫几个月内因为尿上皮肤严重脱毛，也是空气感染，随落来出现体重降低症状，甚至可能会死亡。Very slow and painful death. So it will, in 100% of cases, wipe them out. Especially if you let it run rampant. 目前界线疫情主要伫澳洲东南部地形分布的地区流行，为着抢救有可能安尼灭绝的地形，除了互因定期喷药，动保团体也阁想出另外一个办法，就是伫地形受的洞口放会当掀的铁棒，顶面放药水，当地形处理的时阵，泼出来药水都会沿着因阿妈棍流到脚趾片，达到治疗的目的。The reason why we do the flap system is because it's quite contagious. So if you have one sick wombat in a population, then they can spread it to the other wombats in the colony. 动保团体表示，无论是逐礼拜直接投药，也是利用铁棒现药法间接治疗，拢爱大量人力和物力，前者爱继续进行5礼拜，后者爱继续15礼拜才会当看到具体疗效。麻烦的是，工资者地形可能重复感染，像方被测追踪的霍普，今年已经是第3年接受治疗。动保团体烦恼地形的界线疫情，若无法度有效控制，也可能传播其他的家庭动物。It's a biosecurity issue. Oh, look, at the end of the day, mange affects most mammals within Australia, and it also affects the agricultural industry. Like,
It affects cows, it affects horses, it affects the farm dog, your family dog. 澳洲新南威尔斯县过去2年间，捌提出280万澳币的改善防治计划，也毋过动保团体积极资源无用伫对的所在，主张抢救地形，需要更较侪直接的研究甲投入。公司新闻站回应报道。最近天气一变化，明仔载气象咱做回来详细看。吉人台北桃园新竹对26度到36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6度到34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6度到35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6度到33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6度到35度，也个未来3天的气象。节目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